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咳嗽。现在我看天上啊，天上，呃，黑压压的一片里边有那个灯光闪的那种啊，像那个有时候那个迪斯科舞厅里边那个转动的那个灯呐、转动的一个像球一样的呢，在像这样转动的球样里边转出来的啊，呃，黑压压里边有光在旋转的，有光在旋转，黑压压里边，黑压里边有光在旋转，黑压的里边天空当中啊，黑压压里边有光在旋转，你说我掐指一算呢，400个智能飞行我应该要看得见了。智能飞行应该要看得见的。对，这400个智能飞行我应该要看得见了啊。智能飞行我应该要看得见的。对，智能飞行我要看得见了啊。然后你说我此前呢，昂着头啊，张着嘴啊，看天看了好久了。我之前昂着头张着嘴看天看了好久了。你说终于盼来了啊。终于盼来了。实际上，我不是对这个感兴趣，因为我不是对这个感兴趣。我只是想要个答案。我只是想要一个答案。对呀、那既然我就是这个言外之意什么呢？你守在那边想有个答案，既然我看到你答案快要拿到了，好像兴趣不大了。有一种人就是啊，拿到了那快要拿到答案就没兴趣了啊。你说我快要拿到答案了啊，好像拿到答案以后兴趣就确认了这个已经差不多看得见了，答案快拿到的是兴趣好像低了啊，就盯着他看的兴趣就低了，这个头啊，头啊不仰天看了啊，好像平视下来了，然后喉咙那边也不拉紧了啊，嘴巴也不张开了，应该喉咙那边就不舒服啊，机械的冷气也拉紧了前面那个喉咙那边的肌肉好像那个头啊低下来了，不再看了啊，不再看了，这个症状就缓解了啊，先这样啊。